姐妹们，今天是我阳了的第三天，我来汇报一下我的情况。我呢，现在第三天了，我昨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身体是刺痛刺痛的，好像容嬷嬷给我扎针一样的刺痛。然后今天早上起来呢，我头疼的厉害，我头疼要怎么缓解呢？我是这样子，我得这样子敲我的头，才感觉哎呀，舒服多了啊。还有要我老公一直给我按。啊，但是今天第三天确实比前面的两天好很多了。但是你知道吗，我弟还有我弟媳我妹以及我老公，不知道他们是不是打了那个疫苗的原因啊，他们已经就是说没啥事了，就剩下我。然后我今天真的是也好的比较多了，但是喉咙啊还有腰痛啊头痛啊，以及我还有一个特别想问的一个点啊，看到我这头发了吗？因为我天天盖两床被子，这头发已经油了松了。但是我本来很想洗头的啊，我突然间刷到一条抖音，那个人是怎么说的，他说他就是在阳了的期间，他本来已经快好了，他洗了个头，然后他又发烧了。然后我就在纠结，我到底要不要洗啊，是不是我待会洗完我又得再发烧再严重一下。哎，好纠结啊。但是今天确实明显比前两天好多了，姐妹们加油。